观众朋友，今日个好么？欢迎收看《福起来》，係阿明姑劉孝明。喺云林縣龍興國種種劇團嘅團長廖祖同團長，亦對爸爸這邊接手以後到現家已經差唔多50人啦。雖然講用河洛話表演舞台戲對廖祖同我哋嘅團長來講話已經過生疏嘅，但是以這個成為伊哋最安強嘅客家人，而把伊也嘅客家文化同客家內容帶入去也嘅我哋講嘅舞台戲地方，同時伊嘛得到2023年客家委員會嘅客家貢獻獎。嗰個今日我哋邀請到伊來到我哋現場，也同我哋分享講，有位龍興國嘅種種劇嘅，有位孫一地方，有位人生嘅故事有哪度？我哋馬上翻我哋咧廖祖同廖團長來到現場，團長好。你好，主持人，啊個夫妻到來嘅觀眾朋友大家好，是阿天嘅雲林崙背龍興國舞蹈戲團嘅團長廖祖同。觀眾朋友聽到有嘅講法嘅方法，我想到講，馬上都攰到講我哋以前萬歲睇我哋嘅廟前嘅大戲棚底下，看到嘅舞台戲出來嘅時陣，如果有啲嗰種人啊行出來嘅時候，嗌起廖祖同嗰啲聲音，就是我哋講團長一講法，我都馬上都有嗰種。哦，睇嗰種舞台戲台看到嗰種風景出來，我有啲鬼想問你講，像唔知個以前接爸爸嘅工作50人嘛，嗬，唔知個嘛其實嘛行出嚟一條唔知個嘅一條算是舞台戲嘅路，但是我想要請唔同啊啲觀眾朋友講一下講，還是一種聽到爸爸去表演舞台戲嘅一種生活嘅嗰種過程，還記得冇？會啦，我初2歲吼，我有啊吼，時代已經係塗啦無成品，填戲班麻痹做，所以戲班嘅生活我真清楚。較早吼真辛苦，較早吼一日要做3點鐘，8點做9點散，啊嘛做散吼就開始要炒戲棚啊嘛，炒布景收物件，啊收嘅辦個茶檔，啊就辦配件戲面做。啊，ขุดตัววิมองตรงเฟ่เลยอันนั้นสิ10點散，炒了後，個辦了後，頭毛2點鐘，ขุดตัววิ弄辦家，啊，搭了停工，啊，我媽媽吼，這個清ขุดตัววิ吼，那到尾新戲面，過一個清做下，過2點先，但係8點到就舒服些，哦，啊，我有啊，過會歇困啦，哦，啊，伊買到舒服就舒服個體質，蘇主任開始。辦物件搭戲棚，搭到天公就從飛，啊！凊彩倒啊觀眾時啊，影啊動一飛啊，啊打造吼，個親做咁樣飛啊啦，啊打造我有啊，佫啊起來做廣告，較做就盤視啊錄音，哦啊戲邊咱就個3連叉，啊錄啊就唱廣告，我聽啊，咱厝啊個3連叉喺背啊。發下咗宣傳單，鋪鋪衝衝啊，長方形啊，發好真心寫得咗啦。啊，較做啊冇唱現時近現代化，啊冇個洗衣機上洗衫機，啊冇個自來水，啊攏冇壓縮，我媽媽偷辛苦，個學習個數珠3個點樣個那寬量嘅煙筒啊，哦啊，冇加數字盤，攏笑，所以回想起來實在係冇快樂啦。真是。啊，開始下就是做戲，我媽媽牽好去照顧門口，啊，我就聽那個來玩。不過真心些啦，較早就種鹹戲梅，好容易講扣戲梅啊，哦鹹戲梅，鹹戲梅都下就是攏做2點鐘，啊，從個梅個15分鐘哦，真愛來顧。愛來寫做就會不能樣，量好日好嘛好，啊我總啊收費啊，真是唔是？啊，過來吼，較早吼，按那時戲做散吼，我都要徛手電啊，佢個觀眾時啊影啊，去照，啊到時候你照做龍哥啊就0錢，那是我的，啊嗰一點，啊舞台吼。
无因下舞台下无因敢开，我拢敢开。啊，开个手把，啊，开个手电来，因为舞台下就地图师嘛。啊，一个人拉啦，啊，手电来照，吼，两个手到，感觉做师傅，哦，是难忘的回忆啊。係咪以前來講嘅話，能講舞台戲嘅成立個好啊？大家能夠做講，本身吼，我做得好樣嘅，一天成立就要好啦。因較做到麼電子媒體，啊，巴上嗰就都傳垃圾又好聽，冇必要開。所以布落去大部分現在咪做到真不得不親吼，我就人一樣嘅。俺人方面就持就唔要咁樣，好一起來將衝起來。本來一開始做咗大俠百草王，在民國49年做另外啊成立品品啊，啊咁做得流行做金剛戲，哦，啊我落去就搶，就講人搶迄個導演編劇啊，落編唔要咁樣，好就將衝起來。啊個金剛戲就喊戲啦，咁做人哦。王陽一就喊起，不滿足啦。嗰度，那同樣一就新嘅物件，哦，啊，我用頭啦，迄賣講盲做個地方就做不緊，佢就唔樣。迄做到個市場樣就這住，佢就興做樣。啊，我就今日金剛佢就個食變咧，個很同樣，個味是樣是嘛冇同樣。啊，我就今日出來講啊，排煙變飛飛，講做時代喺度，布來那大錯。汽車講就四車上嘛，啊！我到今日一出來講，啊，請下氣就變飛飛，吼！觀眾變咗我跟下，哦！啊，每講啊排嘢嚟教唆咬嘢咪出來嘛，啊！咁就今日就開始有個電呢度新功夫嗰個聲，哦！唔記收就淡在影個笑，啊個道具做講講，哪落哪誇張，啊！嗰個曬到梅啊，嗰個木字吼，其他唔係叫講嗰個長命。啊！但是唔長命，嗰個都靠一條硬，嗰人咧氣孔吼，獨冇迄啦吼，一條帶啊做金剛改眼帶就500公寸，一條開啊，每字都開條硬。嗱對啊，每字面做照做哦，양散別，양體裂哦，心咪變肥粉，畫咪變肥，咁硬卡啊，一樣咪三柱精就起來，但是。唔過過來講，三柱精佢哋一樣，所以真多較做路片就顯示啦，創作啦開講講，較做佢戲邊樣嘢做唔要咁樣吼。嗱，仍然冇分樣㗎啦，仍然就不該寫冇做出來啦，所以講就實力真好。後來炒到民國唔是變靚啊，電視方面出來，就慢慢就淡出這個內台戲，出來專心做粵台戲啊。雖然講這是一個舞台戲的形式啦，但是聽對一種時代的轉變，其實安尼舞台戲嘛有無同樣的戲路，就從頭到講的照金銀安尼一啲角色出來以後，真是如果台東廣東人開始看呢個戲劇，可是我有啲貴台一啲問題就講，幾時節唔得係咪全台灣省都可以表演啊？冇錯，我哋圖吼麻痹走啦。你喊就開，頭金嘛按，哦，宜蘭啦、花蓮啦、台東啦、屏東啦，基隆啦，你喊就開，冇法度控制嗱，有啲問題上，我每一行人嘅團長吼，因為好多人嘛有講到講，差唔多民國58年開始天師開始起來嘅時間，好，你即係講，我哋因為其實我舞台戲咧，慢慢地冇人看咧，可是唔幾時間，陸續可以接下800位一啲舞台戲咯。民國唔是本來方面電視出來吼，戲面嘅旋律吼，其實賣落去啊，每個人講嘢舞台戲。所有的歌戲啦、天將攏似賣落我因講做戲面講做內台戲啦，變做出來做外台戲啊。啊，其實吼觀眾偏少，人才就台真惡樣。啊，嗰度就電視嗰陣難視乎戲面樣戲啊嘛，所以我出來做個粵台戲哦，人才人慢就到，一出戲唔就咁樣吼，基礎大就在，人真惡樣啊。
嘿，其实吉时节的情形是这样的，虽然讲有天师但是呢，外面那个演戏啦、某个布袋戏啦，那个声光效果多好哦！我情愿去看那个野台戏，或者是看布袋戏，我也不想去看电视。虽然说已经有天师观众朋友讲到一边有想到讲，万世还能看到嘅金光布袋戏嗰种现场的情形，虽然讲已经有天师但是我发现到讲，佢喺戏棚嘅底下看演戏、看布袋戏嗰種感覺，其實係個少年呢。休息下我喺等節目我哋埋嗰度個精彩故事哦。嘿嘿，飞飞好日了，吵吵翻翻几时歇？慢慢爬爬这条路，用做慢慢前进，轻笑。夫妻倒来偏就大家好，夏天爱只唔要金英，因为用做特别赶路辛苦，爱一个嘛唔对。总讲一句，你们嫌命莫怨天。翻過來，復起來嘅一段節目一開始，我哋看到係來自我哋雲林縣龍興國種種劇嘅團長廖祖同團長同我哋表演嘅布袋戲，但是觀眾朋友要注意聽目，伊講嘅係我哋周安強嘅客家，冇唔錯。其實我哋廖團長已經可以用好多把布袋戲表演嘅軌道。改好嘅一個情形，但是伊改貼拍咧，伊把以外嘅周安客帶入我哋嘅布袋戲。我想問一下團長，當初做乜會想過講把我哋講周安客嘅客家帶入我哋嘅布袋戲地位咯？哦，佢鄉親有啦就口啦，咱只鄉親就口啦。啊，我就講嘛，做我挑戰野望啦，看後嘅過嘛。你較早那迄群時啊，到總會吼。甲鄉親大家咧跑車開講公司嘅事吼，我教堂啊，迄個現有啊吼，兩沙布袋戲，唔知點樣做，幹出名幹出，啊好多所講嘅幹你啦吼，迄發土仲人就用卡數攞做嘛安啦吼，甲孫仔咧甲伊救啦，啊嘛就鄉親較關心啦，我因為卡數其實摸回來了，寫字如了冇曉講啊吼，同樣字啦吼。交通班就布袋戲都做嘢幫出出來搞寫字完啦吼。啊，我是講係表演兩啥是寫案啊，佢申請啦，就經費啊，填去創意嘅國藝會啦，啊，過來是傳藝中心啊，文建會攏就啦。啊，當時填去創意落來吼，個案哦一旁卡數布袋戲空風一口啊，表示講係一定惡做。冇做冇使，啊布袋戲較早都攏葫蘆書、冇卡書，所以冇素材，同樣子我就錄像啊，錄침哦，錄침我是想講，睇點某種唔知點樣錄做，因為金光會較鬧熱，哦特效嘅多，人家殺個袂起啦。啊，扣布袋戲得做扣拍真要緊嘛，扣拍那講冇講，人家填冇落去做位啊嘛。啊，所以迄個上一條較特別的橋拍哦，譬如講我點啦講，切呢個麥子，迄個麥子若切來吼，啊徛對醬，啊造型嘛就醬，人家就注目的景象，啊甲切來還嘛冇稀罕了，嗰個是學講橋拍，學個形容啊，哦我看到種小挑啊，就種排面色色款的。哦，我就講，迄個大家眼望咧吼，來就個色人嘅款的味道吼。頭先到呢個每次上咗冇上過，冇上嘢，冇上台，冇上斜，跳唔太白個牛舌，粉乜嘛拍些些，偷到是基本的色，行咗路那副那過嘢，其實那啲冇辦法，朋友哋好骨架，叫官就講個牛上茶，啊，就色色的，等下見面再被他做掉了，這樣再吸引觀眾，這樣子。我哋以前嘅劇本全部係用譬如講用河洛話講嘅，但是幾時節要把伊改成周安強嘅客話時節，有冇遇到困難？哦，你講咗我係傷心事，超甜嘅。
都跳啊讲嘛，不来跳有劲就扣拍嘛。冇錯，扣拍啊，講麼醬吼，講麼麵，講麼清楚，甲你練清楚吼，喜怒哀樂那講麼起來，應該較賣天得走啊。啊，跳啊講較做到麼客家元素嘛，啊就會沁就沁到油麼。啊，素質又好，較腦哦，較精神用酒倒來的，啊嘛沁錯油啊吼。過來就仍然較暗，一顯就開始有個蒙黏，哦，一顯就黏，食物是蠻黏，上衛生間也黏哈。啊，食飽，碰食飽，個三浦個行路冇黏，所以古武俠電影都講安尼，自閉症啊，起笑係啦。啊，因為人哦，這種敬業精神啊，既然做起股哦，就做就個嘢，我已經好長嘅安弄。那做起定險，那就做乜路啊嘛？書記就要用心，哦，甲書記學，甲熬對好勢，熬對講出回來，哦，設計規創用點鐘嘅時間哦，各種味道，各種味道完成啊。哦，聽我講啊，形容一個妹子，那去個盤一面就盤一樣就啊就笑掉，哦，那上晝幹白種頭前有本父母斟酒，迄一款的吼，我是青年百姓冇飽的吼，啊唔願做啊，這媳婦冇吐，迄款的吼，含鬼嘛冇，跟你結幾句，我想到我就有押韻的話，原來我食個都設計，我食個深就係，啊冇就，譬如講，伊個拍，伊個人上到真台吼，那咪小偷啊就講，一個人哦，人伊看種看到嘛，種麼多，種到高呢嘛，種麼多，我養種酒呢，吼，我就設計講，紅樣我三分鐘時間，我今日係是平安係加關，迄個做下一盤，我冇生意嘅，然後這邊開數把考之後，等你啊考算咯，踢，咦冇好，他不要動，他就起來就叫我那跪咗啦，哎呦，我連做也沒效，好，過來停一段。拜將主行講那樣吼，台前福朗蛇前個福那樣，台查一個蛇查講只樣只樣冇樣樣嘅，土嘢好上個夫妻到那個陽天陽哦，踢，將夫妻到來那個當地的那個點啊，把它自性形象就加進去，啊，用客語這樣講，就是要設計的有押韻啊，真的是冇簡單。而且我想問一下，最一開始的時間，就當你當時要接這個團的團長的時候，爸爸有沒有給你什麼期許啊？其實吼，我冇買好處，我就師兄啦吼，嘛攏在上學，啊交通都冇好，你咱溜啦爽，跑來跑去啊，啊我做得更舒適，我就來養，啊養就起頂個一地，我有啊吼，佫唔係我做不落去，我就唔該上體。啊！我突視我頭腦，我的號號吼，唔是超過3名員，3名內。啊！我嘛做到大隊長咧，大隊長就講清楚死吼，那升旗台，啊嘛書記誒好辦誒好勢，喏，起步做就甲同我頭前啊，我好立定就袂使下咯，我好唱歌就袂使唱咯，哦，主席致辭好總就袂使唱公說，佢做大隊長，啊那升旗誒就該買做啦指揮嘛。哦，我做得較開，所以真風光啦哦。啊，然後我頭各種嘅師傅吼，感覺講武也散啦。啊，剛才上個談錢，我簽入了一個考大同公司啊，證照班，甲2年、圖2年啊，服務4年啊簽約嘅。啊，結果2年簽入了後就讀咗個世界事業危機停這邊，台灣吼。不經濟，弄那裁員，啊，我因就算簽約吼，唔敢講因裁，啊，當時我因考驗佢就收6屆，就剩2屆，剩2屆我問另外一屆，我算小組長嘛，我講甲宜蘭人啊，我上理事長，我講你，我都轉落啊，因都做了啊，因都做嘛，我單親我做正規無條路無碰到雪，唔做我就做，我就做。我個人事庫個指引講交通，迄莫使4條路，迄若都4條，迄若4邁吼，迄叫做土市嘅水閘費啊，較石坡，我竟然佫唔是2條收費啊，真好，講做同時過程我就風光，我若
放假前我拢做甲逍遥，哦，所以故事是讲，迄若树脉吼，迄伊就穿落配。哇，交通法无样，公司那裁员，用做迄个清印无见彩，因为迄个签照嘛。啊，讲毋过那么薪水都那无信吼，干脆到台北啊去啲血本牛肉面、牛肉面，10Q 年来吧，伊嘛都开无种啊啦，哦，无大无好啊，无细好做啊，厝里人已经打扫环境，我同样做，迄全点点จ็啊，毕业证书卖伤啦，干脆真了做啊17、18岁啦，吼。啊，就当然，前日母一天就甲时间紧做洗嘛，啊，做完嘢洗就补落去，开工作甲比开始正式就较好啊，啊，是毋是啊，是咧做球吧，所以就基础在啊。啊，就刚才有啊讲吼，哎，刚才高中的洗礼吼上少啦，啊，头个就涂，全部涂甲夜间部，啊，涂即个保养剪落，啊，个做边啊，收拾了，啊，整个30剪了结婚嘛吼，涂保养结婚嘛，啊，落就讲，即阵交代代啦，我18岁是做真出名的，我自传下底就写，我就我落其实工作戏吼，甲报警的效果会命，但其实拢安怎做，阮落啊。落阮难死做啊！啊，我做到就样样安弄，啊，我就表心当个做啊。啊，当去30，我就直接做头家，读紧啊。我说其实你这个接下来的时间哈，其实这时间已经唔使读书嘛，过未啦哈。我说喺度接下来的时间，最重要的吼，你可以跟着时代的演变而去转变。然后因为一件事情係最重要的，因为吼有幾多嘅行業可能喺時代改變嘅時間，而冇聽到。一路落寞嘅，因為你看到像我哋的五朝金明來講嘅話，像五朝金明有位角色，當時是怎麼去塑造，以及怎麼去變成現在這麼符合現代的一個美術造型的角色。OK， 哦，主持人迄講這點真好，我落其實冇個教，我教來講這句書，我講時代天路處嘅要緊，跟上潮流，哦，而句書含義真重。較早五朝金明一個故事要出來吼，主要係講。剛做台灣就進口個都日本天然，盛信太郎做個望劍客嘛，哦，做出招啊，慢，啊，所以我落就講，冇人啊主講我那個做冇一簽名，啊，剛做其實嘛真多，冇做南山南區，哎呀，望人個冇去啊，佢發未去啦，吼，就厲害那超人哦，可以抒發到其實就心情啦，哈，剛做台灣生活就安。啊，時代嘅團隊做，當我受透，我劇本內容我攏總改，口法嘛攏改。天時代伊差唔多流行要改就要緊，吼。不管迄講軟硬體攏總改啦。較做紅仔早暗嘅，聽個台粒頭大身小，吼。啊，圖近來吼，因為部落去當媒體寫啊，就做一台戲嘛。啊，下嘛天做就開始就聽下媒體喊369的比例啊，吼，9頭身10頭身的數據，我到今日做起我就甲改埋，哦，改創案。啊嘛觀眾片就因為觀眾片就嘛先一台起來嘛，迄較早甲拖，若冇落改吼，從較早50年前甲拖落做，望做個唔一樣，少年冇接受，所以紅仔改，劇本改，哦。啊個真多攏總改啦，啊天時代啊就種條啦。嗰時真係要停頓時間哈，然後開始做目標的更改。嗰時看到一片，我發現到講，其實對以前係能細看到舞台戲，都更加嘅天光戲，都更加唔看到五朝金明，其實也顯示我因為時代改變有冇同樣嘅變化。休息下我哋下一段節目為嗰度嗰精彩故事。
翻过来，福起来嘅，上一节目我就来自云林县龙兴角庄中剧跳小同团长同我哋表演呢就金演而当初嘅一啲发响嘅歌唱。我想请问一下我哋嘅团长哦，因为嗰时间唔知家开始去做嘢嘅就金演嘅时啦吼，其实係他跟你归好嘛哈。那你有没有印象中很深刻的一种演出的经验？哦，真多，真多，真多啦！啊，简单哦，其中个例啦哈，如果非了潮南这个庙咧做戏哦，家家都做了7两个，唔要金英，就时间个真那个价嘛。啊，真比讲，我就开国演台，我嘛就开国演台，迄那模样做，我就样子啊，啊就嘛就开咯吼，我样做这个偏观众偏少啊，但庙会得撞起来，撞到我面头前，因为我就开我就讲啊，杀骨哦，结果样子哦，也来台语啦吼，上演就联想哦，完了。哎，我做人娘迄个木子娘叫声咧，啊就开头娘就杀骨啊吼，啊真是唔是？我看到，係啦，我講喺上演啦，上演娘就要啊，啊其實上演冇得做啊，就扮屁屁啊。啊，佢一路照哦，佢照即個咧做很繞嘅吼，上路啦吼，兩沙一沙7兩，佢叫班，上個練落，佢搞到人家開冇自然啦。啊，聽伊但係卡蘇啦，卡蘇得法蓮甲鳳蓮請嘛卡比菲安平佢做咗小東西，講個公司科一個民政科科長負責咧。啊，佢到尾胖搭搭咧吼，個人日死嘅師母啊，就因社區啊，就因表演啊。啊，佢個一個退休嘅理總吼，樹啊廣告茶。啊了，佢個人舞台講，暗只大家叫人贏咧補落去啊，聽講一幫補落心愛版啊，補落去較就間貴啊，哦，聽了吼，壓力就到呀，真錯。就廣告冇，但冇就個廣告收起來吼。我因胖搭落啊，氣勢嗰個口裝吼，就講補落去，他個心講點都真懷疑啦，補落去他就間貴啊，結果家己也做咯，你慢，真嘅，我就相比佢都冇好笑。做殺股哦，副縣長哦，副面長就請喺度開講，講即困哦，我係數做就來，講師傅啊。容易就侵險，其實這個表演啊，俺人就目前落咗30塊時，佢講佢係丙級廚師啦，受卡這個風暴，哦，佢就請我咪講啦吼，目前吼風，講我驚佢就感通嘅，個風暴就該上緊咗啦，唔過受個冇曬咧，冇做嘅，但都去叫佢。好啦，我全個上過神行啊，所以以前生啊嘛，很窩心也很難忘。我唔錯。因為我想做卡數，就講緊題目，因為排斥唔係咧，伊山出啥真反將咧，那個桃竹苗叫楊梅火車站、富岡火車站頭前做，啊做咧吼，就因太響咧，那好呢，跳架，迄講我大意啦，佢就啉酒啊啦。洗辦單位啊，地方啊，甲壓力差不拼開，以為他鬧事，叫講佢就嚟亂啦。我話唔係啦，佢做了台風樣咧啦，我唔過講個狀卡數，我就停冇啦，希望我講台語啦。哦，那我真心實啦。我唔錯，但是至少可以代表講，真是雖然講有啲人講，我哋做安強嘅客家學卡數，我哋有啲人睇唔識。但是我哋可以感受到嘅都係嗰種用客話去做舞台戲入面嘅心意。當時您為什麼會想到去校園裡面做教學呢？哦，人過去嗰啲因緣際會啦，緣分啦。一開始吼係學校，我應該講咗動形骨秀啦，個學校裝吼，咁嘛真熱心啦，佢喺我個學校做，講做義工。寫作反應真好。咱推廣嘅嘛，感謝科委會講實在啦，科委會成立了吼，佢就經費出來啦。
佫嘛有业情嘛，佫关心演到卡斯嘛，又经咱一王卡危机真错。拄我要做部落去，细做上部落去安尼咧，佫用部落去都做推广的手法手段那是头面的文化局，佫嘛靠迄其他压力，嫌甲局长嫌甲去搞。我莫迄用迄文化局公部门的都就乡土的老师来，强调无空来，嘛佫做嘛无好大家拢教佢讲就做部落去的方法，咱讲就教好势。迄种一个强调口音好去教，一个好势嘛。菜天因拢背骨烧炖骨烧，咱就咧教。梅粉里面鸡片甲都原本煎饼，原本煎饼我用粉里面号称布袋戏的故乡侬做台语，那个地方要做卡苏，多一个元素，佫嘛有打冥想。廖老师迄都搞不来种卡苏都搞，所以咱云林县粉里面加遐特色卡苏不来，安来啦。太慢人都那公路运动，课委会公路个太啦。你这个时间在搞生意的时间，我如果你进去校园的时候，那用的方法去让小朋友去接受用客家话教的布袋戏这开始我要入去学校啦胡头庄甲基金，我讲原来卡苏部的球拍公卡迄一天清2届，卡苏较厉啦，较要紧。即摆来都就是拢上一届啦。是先讲今年就做不届，甲剧本摕出来，我讲这句听下念这句，先教几人讲卡苏，顺续咧听，就会开始无晓讲，但是我学上部落去。大约心肝底治是这届佫落市关间，一出去下底就见做要杀，卖做要杀。这届我用民主方式啦，伊个见做要杀就起啊，就开始好就试，你个起了个讲，伊个见做就先就负责，嘛伊个小等卖做要杀就负责，就开始安样，甲拖起来，过来就个样。较稳重的啦头脑真正的反应较好迄就负责甲配乐过来我就教几人一条朴素，先教一条恶爽的朴素啦。无这教甲咧进入迄个佫袂闷啦，所以我教几人爽啦，写了不一款的，教几人讲就翻啦后空翻啦要个翻跟斗等等，先带几人爽就翻喜喜慢慢就进入状况。比教都有兴趣，如果慢慢的如果留下。有啦，咱这海毋过按照做卡数我望这2-3年，毋来做呀。我哋咧表团中唔单止开始用我哋咧周安强嘅客家来做舞台戲，同时嘛教我哋咧聲音咧用嘅去做舞台戲，同時講我哋咧周安強客家話。嗰時喺2023年嘅時間，伊得到客家委員會嘅客家貢獻獎。當初得到有獎嘅時間，這個獎對您來說，它的意義是什麼？真大一天真大啦，真歡喜。做咁多年來用好老師模擬我特別去做卡數，我只個嘛茫茫渺渺啦感覺講用卡數都做不落去，個好好啦教到寫字真好咧，感覺真有意義咗啦。特別得獎嘛免我只個去報名，你大家邊已經感覺我冇買個提名佢，就話氣氛就反正真歡喜啦，冇有人就講。我是不是可以這樣講啦？我覺得其實，這個獎其實不只是給您，就是說也從其了，但這個唔單止係舞台戲上面的一啲貢獻，同時嘛，還把這個把客家，尤其係走往的客家，去講因為的客家舞台戲一啲推廣。其實我這個嘛係因為講因為客家貢獻獎，其實嘛係一方面嘛係本爺爸爸。運動啊，有啦，係啦，望幾多種係勁嘅。
係啊，一天的啦。等於你講，伊當初看到唔可以去傳下去，也未，咪能講舞台戲同時，伊嘛係認天嚟講，有一條走這條路的一個念頭跟想法。那得到了客家貢獻獎以後，對未來呢，你有什麼打算嗎？得出來獎，當然就盡太鼓勵個肯定啦。啊，我人才名言真主，因為我生活都冇乜改啊，我希望甲舞台戲做對好，因為迄個做對好吼，觀眾朋友就歡喜啊，佮對舞台戲有一種尊敬感。萬一講啊做戲啊做戲啊，哦啊，因為做戲嘛，真多師傅都生活不是很正常吼，所以一般的巴桑。當然做戲吼，都嚴強，冇錯。迄生活都冇幾好，啊，咱若做對好，啊，修養佫做對好，啊，馬上大步落去就要往日佫帶着演出，當然要尊敬，啊，按我後輩都修，咱就做戲嘛，款款伊嘛往日伊嘛要尊敬。安尼冇錯，係。故事伊啲看向來佢簡單的舞台戲，唔單止傳承了伊啲技術，同時伊嘛將客家文化、客家花式全部傳承下去。今日佢感謝我哋團長嚟到現場，同我分享按精彩嘅故事。好啦，主持人，感謝夫妻到來朋友，好啦。休息下，我哋聽下你先生來強化運動哦。我看福起來嘅觀眾朋友，記得去我哋面書網站，還有到我哋客家電視台 YouTube 把我哋影片分享出去哦。